由新生代演员李弘毅、周雨彤所主演的奇幻爱情剧《来自海洋的你》近日在泰国首次开放了媒体探班。虽然呢，剧集本身就是描述甜美爱情故事的，但是听演员们拍起来可是吃了不少苦头。光是听《来自海洋的你》这个剧名就知道，这部戏跟水肯定离不开关系。然而这次被导演挑选来参演的周雨彤、李弘毅两位主演，在进组前却是实实在在的旱鸭子。我拍这个接这个戏之前，我也纠结，因为我不会游泳。因为我从小怕水，我就看见那种特别大的湖什么的，我就会很害怕。所以说，在拍这部戏也是咬着牙跺着脚就上了。为了在开拍时不耽误剧组的整体进度，两位演员特意提前两个星期进组开始训练。我们之前来进组之前，包括在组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去学游泳。因为它跟在泳池里拍水戏不一样，在海边又是夜里，因为深夜里的海就是就海水一个浪打来你就站不稳，在海里还是有点恐惧的。然而水下的戏可不是那么好拍的，演员们除了要学会泳技之外，如何在水下准确的防晒也是一个大难题。看我黑了吧。刚开始第一次晒黑的时候是浑身红，然后开始掉皮，晒成这个样子呢，我也是表示我比较心疼自己，因为没这么黑过。那怎么办呢？那就回家养呗，捂回来。全组晒得最厉害的这位演员李弘毅，前几年还能跟白敬亭他们一帮年轻演员出演校园剧，如今看到黑了8度的自己，他都开始为以后的戏路而担心了。自从我晒黑之后呢，我决定以后做一名武打，就是在阳光下就打，就打一个打10个，打20个那种的。新娱乐在线，泰国采访报道。